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那今天冰箱教大家怎么样来烤乌鱼子。过年哈，相信大家家里都会准备这个乌鱼子，但是，乌鱼子就是其实很多人不会烤啦。然后那个乌鱼子如果烤的火候太过的话，整个口感就会不好这样子。那真正烤的刚刚好的乌鱼子是吃起来会有点黏牙。好，然后的烤时间也相当的短。那今天我利用2种比较常用的方式哈，来给大家做介绍。第一种是我们可以准备一个喷灯，哦，就是这种喷灯，这是那种像日本料理店在做炙寿司的那种喷灯。然后这个喷灯在使用上就很简单，因为这个乌鱼子它本身，它烤的时间大概一面可能大概就30秒的时间这样子，所以时间很短。那我就来为大家做介绍。那第一步就是先把这个乌鱼子哈，我买的这个是一般大卖场买得到的那个养殖的啦。然后我们先把它的这个皮哈，这个层膜把它撕掉，这样子。哦，就是把它撕掉，这样。好，那我们待会吃完再来看成果。大家看啊，这乌鱼子的膜已经都去掉了哈。那接下来哈，我这烤的方法有2种，就是我先用第一种给大家看哈，就是一般都会用这个。我用这个喷枪直接在乌鱼子上面做烘烤的动作，这火不用开太大。翻面，一面都大概先各烤15秒左右。好，那接下来哈，我们就是刷一点点那个高粱酒。就是均匀的刷上高粱酒，然后再烤一次。好，那大概至上这样子就可以。哦，再来接下来这个哈就比较需要技术了，然后就是直接用酒烤。首先我们在盆里哈，这个刚刚脱完皮的乌鱼子，我们先把它抹上一层
高粱酒，然后在盘子里面放大概50cc 的高粱酒，好，接着把它点火。就是它现在已经有着火了哈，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哦，有在着火了。我们就利用这个来烤，然后用夹子夹着。建议用2个夹子夹好，会比较好。因为这种酒精的火哈比较温和，不像刚刚用喷枪那么强烈哈。那只要注意烤的时候，就是适时的把它翻面。也是大概一面大概也是烤个30秒左右就可以了。哦，然后就是大概烤到这个酒精烧完。大概这样就已经没有了。好，这样这个就烤乌鱼子这样子就可以了。